好，原本外界解读呢，亲民党现在面临到未来的七合一选举跟2016的总统大选，有可能会有泡沫化的危机。但没有想到整场送习会呢，好，宋楚瑜就跟习近平说，其实讲到台湾反服贸风波的时候呢，大家真正反的是黑箱作业，而不是反中跟自由贸易。所以外界就解读了宋楚瑜这番话呢，等于是隔海赏了马总统跟国民党一个耳光。不止如此呢，还可以拉拢中间跟亲绿的选民，展现可以在中国面前有说上话的能力胆识，等于是让习近平成了局营年底七合一抢选票的活道具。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会面，宋楚瑜主动提到了学生反服贸，他说大家反的是黑箱作业，不是反中国。不过这话一出引起国民党不满，倒是副总统吴敦义面对镜头低调不谈。副总统看宋习会啊，吴敦义不好说，毕竟马习会几乎无望，反倒是宋习会率先登场。宋楚瑜还在北京赏了马总统跟国民党一巴掌，为自己的历史留下一个完美的定义，为台湾人的发声。第二，年底的选举将届，亲民党也需要开拓他政治的空间。外界解读宋楚瑜北京行是要提醒习近平不要把两岸关系放在一个党或一个人身上，根本是冲着马总统跟连战来的。至于主动提到反黑箱，目的在拉拢中间偏绿选民，展现自己有能力跟中国对话。亲民党的委员也都有全程参加，所以我不太理解宋楚瑜主席所讲的话这个角度是从哪里出发。程序大家认为说程序有瑕疵嘛，所以才会引起那么大的一个抗争嘛。宋楚瑜拿北京当复出舞台，这回不止戳到国民党痛处，更要借由挺学运向民进党抢食青年选票。三立讯。